一片雾茫茫，街头仿佛戴了一层面纱。台东市区下午过后出现沙尘暴，引发民众议论。从下午开始呢，风势是越来越强，把很多海岸边的沙子都往市区里面来传。说我们可以看到沙尘暴，那包含我们的车子上面的这种一点一点黑色的脏污呢，其实都是沙子所带来的。这难道是台风来临前的奇特现象吗？因为沙尘暴没多久后就下起大雨。看看路边车辆上满满的黄泥沙，根据了解是卑南溪、太平溪等地有沙尘被强风吹起，一路吹进市区。除了市区之外，绿岛也出现阵阵强风长浪，渔船全都进港避台。梅花鹿园区则有树木被强风吹弯了腰，台电人员顶着大风登高进行电线杆加固，超商货架上的食物也都被扫光光。台东南田村村民更是提前做了防台措施，除了放沙包以外，还有就是用钢索把它锁起来，就是把屋檐全部加强。4、5年没有台风了，觉得做防台会有一些生疏了。易淹水地段，我们也发放了沙包，让民众来作为登记跟领取的部分来作为易淹水防范。那针对我们比较关心的金城武树，也做好了防范措施。爬上屋顶，附近村民把握时间，针对铁皮屋加强防护。蓝色绳索排成9宫格，还用钢索固定，牢牢绑住民宅屋顶。除了屋顶防漏，也要放置沙包。已经4年多没遇上台风，这一回中台小犬来袭，南田村的村民可不敢掉以轻心。沿岸风浪越来越大，南回公路富山桥封闭车辆改道，工程人员与警方在路中央进行封闭作业。下午2点，金轮大桥也预警性封闭，车流改走旧省道。金轮大桥这一边，大家也看到了，目前的桥上呢，养工处的人员不断的在进行施工作业，也把桥的2端都给封起来，不让大家来做使用。因为呢，从2点开始呢，这边呢就是要进行封路的作业。金轮到多良，还有一个富山桥411K 的一个路段，下午2点会进行一个封闭封桥的一个措施，然后会做一个改道的一个替代道路的一个部分。那就是沿着原有的一个旧省道往金轮村连接南北端这个部分做一个替代道路一个通行。台东地区首当其冲迎接风雨的来临，当地居民严阵以待。美事新闻吴成汉、宋宏林、李玉涵 SNG 小组台东报道。